福州历，幸运色新生命黄，今日设计力，多元艺术绽放新生地。Hello， 大家好，我是佩莹。我们今天呢，同样又来到了新北市。你们一定也来过这个地方，但是我想你们可能不知道，新北市呢，它有29个行政区域，现在都已经透过文化串联成一个新北环状文化生态圈了。那其中的重点区域呢，就是陶博馆跟新美馆所打造出来的一个艺术特区。而网络温度计透过 Keepo 大数据关键引擎，看见新美馆跟陶博馆的关键字有美术馆、博物馆、园区以及艺术等等。那到底在这个艺术新生地上头，我们可以感受到哪些新旧融合、碰撞出来的艺术能量跟火花呢？跟你们说，我们今天行程满档，我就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出发喽！第一届新北城市艺术节选在观光艺术重镇三鶯地区举行，活动串联起在地开放15年的陶博馆艺术园区，以及刚开放3个月的新美馆户外园区，给予这片艺术新生地更多文化能量。那现在在陶博馆这里呢，我们就可以看到第一个作品了。它是艺术家尤文富创作出来的日光位移，然后你可以看到还有无数根的竹签所做成的。最特别的是，有一些呢它已经染成了黄色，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是呈现一个渐层的样子，像是太阳一整天在不同的位置所散发出来的一些光芒。然后最特别的是，你也可以看到旁边有一个水中的倒影，太阳就象征了新生的能量，也跟我们活动的主题新生地是有所呼应的哦。那我们现在呢，就要从成立一段时间的陶博馆的园区呢，移动到新美馆的户外园区来去感受一下这个活动的最大特色，就是它的新旧交融了。现在我们来到的是新美馆的这个户外园区，然后我在这边水域廊道旁边，已经可以看到我们要跟你们介绍的第2个作品了。它是鱼语艺术工作室打造出来的洗领型。你可以看到后面有一个一个山景，不是普通的山哦，它们是有动物造型的。我这里看到有一些小鸟啊、鹿啊之类的。然后在讲的其实就是大自然可能会有很多的危机，这些动物它们可能都会顺应自然，做出改变啊、迁徙啊等等的。然后最后呢，都是可以非常顺利的重获新生。新生，你看又呼应我们活动的主题新生地了。现在呢，我们来到了就是活动的主舞台，这边有第3届我们要跟你们分享的艺术作品，没有错，这个作品就在舞台上面，它是创方设计他们的作品乐园，所以你可以看到啊，上面有一个很大的摩天轮，白天是一个作品，到晚上就变成是一个舞台，然后今天晚上的重头戏开幕大秀就会在这个舞台上面进行哦，是不是很期待呢？接下来的重头戏是在接下来的一些体验跟其他精彩的活动。第一个我们要带你们去看的就是有一点让你心跳加速、非常胆战心惊的，直接带你们去看看。你们有没有看到我头上的这个绳子呢？这个就是我刚刚跟你们说的，会让人心跳加速的，就是表演走绳。然后最特别的是，它还连接了2个建筑物哦。然后一边呢就是新北市美术馆，然后它走过这边呢，也象征了就是走入新生地，然后走过下面一整片的整个艺术园区。后面这个场地就是跑酷比赛活动的场地了，然后其实全国跑酷大赛是他们第一次在这样子的一个艺文空间里面来举办，所以我觉得应该对他们的参赛者来说也是一个挑战。然后我们现在它总共有分3个组别，我们现在看到的是风格组，哇！我错过了什么？你知道吗？风格组最大的特色就是他们可以自由展现他们自己的风格，他想要怎么表现都可以，很需要创意跟技巧的。所以我觉得这不只是一个运动，或者是一个哲学跟生活方式，它更是一个艺术。刚刚看完
那个跑酷之后呢，我觉得我也想跟着动起来了。然后你看啊，现在这边有个活动已经开始了，它就是 swing 摇摆舞，我们可以一边跳舞一边交朋友，已经准备要开始了。后面那个黄色的字就是 SWING， 你可以看到我今天也穿了黄色的裤子，高腰有一点复古的感觉。然后呢，同时呢，它的这个亮黄色是什么？新生命黄，就是跟这个活动的主视觉黄色一样。但是我现在其实有一点错，因为我很久没有跳，很久以前有跳过一次，所以现在其实有一点担心，等下不能笑我哦。对，原地踢，很低，再更低，很好。菱形步，5、6，再一次，勾住手，哈，耶，很好。你可以看到，现在天色已经暗了下来，开幕大秀正要开始哦。待会呢，这个表演的重点其实就是音乐哦。他们会用好多首的音乐结合在一起，然后让大家更认识新北市啊，跟三鶯地区这边的一些特色、一些历史跟文化等等的。然后可以说是结合了各种声光效果、舞蹈、音乐，还有后面的这个你看放射出来的雷射灯光秀，当然还有最压轴。最精彩的就是五光十色、非常缤纷的烟火秀。然后这个烟火秀的主题呢，也是我们一开始有跟大家介绍过的，它的主题就会是新北环，到底长什么样子呢？是不是很期待？那我们的这个开幕大秀呢，印象比较深刻的，除了看到我们一开始有跟大家说那个新北环一环一环的，我觉得很可爱之外呢，还有旁边很缤纷、很绚丽的这个灯光秀，然后还有现场的打击乐团，我觉得整个就像是一个感官的飨宴一样。然后来到这边呢，去补足一些艺术的能量，好好的重获新生，可以好好重新再出发。艺术不是模仿，而是幻想。新北城市艺术不是只有这些哦，还想要知道更多有趣精彩的活动吗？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